人生是不完美的。我们今天来吃火鸡面还有炸鸡。不要离分酱，甜辣的。奶油火鸡面。这个蒜头超级甜。我已经辣出汗了。抢过了国马果酱。好，我今天吃的是我平时比较喜欢吃的几道成都特色小吃——脑花。这脑花超级嫩，你们喜欢吃脑花吗？看到。这边还很好吃。这是千层肚。这千层肚和豆芽几十卷。这是爆浆豆腐，这个干我，这么好吃，这个不行。沉浸式便利店。是不是非常非常多？土豆泥。
觉得在韩式料理中是特别好吃的。西葫芦丝。甜辣口味的，调味比较多，只有一点点的辣。蜂蜜酱，酸酸甜甜的一个味道，特别清爽。火鸡酱，火鸡面酱这个味道有一点点的咸，少蘸一点。巴黎鸡块饭，巴黎超市和绵软的土豆。炸鸡在汤泡饭里面更嫩了。这个饭好吃。炸小菜、火锅鸡、冰粉、大汤涮菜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吃一个火锅鸡，先从这个开始。最近我真的是迷上火锅鸡了。冰冰凉凉的，里面料还是挺多的。面筋烤成这个样子，特别入味。嚼起来软的话，会觉得更好吃，孜然味更浓。又是羊肉串。我最爱的是里面的爆珠。小丽家火锅鸡也不知道已经吃了多少次了。蓝莓味的，全是爆珠。好吃。刺身拼盘、牛油火沙拉、后半叶子烧、明骨炸鸡块、水鸡生蚝、秋天的童话、鳗鱼饭、五谷拉面、海草和花蛤、梅子酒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鱼。疫情期间我已经在郑州隔离了第 N 天了。今天我点了一炸外卖饮料，这么些个一共才花了199，太值了。我觉得我实在是太幸福了。上面放了特别多的沙拉酱。入口之后满满的都是沙拉酱的感觉，生蚝也特别的滑。葱花烧就没得说了，软嫩。外卖送过来丝毫不会影响它的颜值和口感。第一次点到这么有颜值的外卖。吃起来一点点都不干不硬。